锵锵三人行，王蒙老师，是今天咱说说您过去管的本行，咱聊聊文化。是文化呀，我想起一个女人跟你很熟，这于丹，对吧？哎，你们俩老聊天，本来于丹我还想请他来，最近上上我们锵锵呢，是人家还不来。后来我明白了，我看了个新闻，他太忙了。我干什么新闻的？国学现在成了佛山监狱的必修课，服刑人员想见于丹。我们这于丹忙的到处讲演嘛，连监狱都请他去讲国学。而且我这一研究，我发现现在咱们这个监狱改造一直是个问题啊，你如何能够把这些罪犯的这个心理改造过来？至少现在佛山监狱的办法啊，早餐后集体念三字经，然后每周背一首唐诗，哎，而且还挺普及。我听说还有的监狱啊是《弟子规》，对，甚至不光监狱了，公司都这样。就是说，这个整个中国所谓的国学热，最近我也看到一个国学研究家吧写一篇文章，他说这叫国学虚火上升，说那是国学吗？就是说，是不是说所有的小学生每天早上背诵三字经，中国就算国学热了，传统文化就接上了？不是，他是什么？今年呢，秋天秋季始业，就是9月1号的时候，我知道的已经是不止一个省，不止一个小学，全体学生，而且都穿着古装，他说叫汉服，可是那帽子我怎么看着像大清国的那个那圆圆的那个帽子吧，而且有的地方啊，就成都有朋友就跟我说成都啊，那个9月1号的时候天还非常热呢，可能那最高温度还是30度左右呢。这些小学生穿着那个全都汗流浃背，然后用集体朗诵三字经啊，来这个开学典礼。我就觉得有点是过了一点。要说严重的话，我比那个虚火上升啊说的还难听一点，我说有点走火入魔。全民都这么搞起来呀、啊，又成搞运动。另外又说企业里头让大家都学《弟子规》，这可以啊。企业学《弟子规》呢，就是说你在这儿学徒，你在这干活，你得守规矩，你得听老板的话，你得乖乖的。那老板学什么呢？对，是咱们现在国学里头没有让老板学的。老板学修齐治平啊，是啊，齐家治国平天下，国学对。但是他有这个问题。三字经啊，我重新看了一遍。三字经啊，内容啊有很多，它很容易背，很容易记，也还是合理的。这个比如说出必告，不是出必什么出必问，反必告。跟在家、哦、跟父母，家里跟父母，你小，是吧？你要出门，你得说一声，说我上那个哪个街坊那儿，或者我哪个同学那儿。哦，还有什么冬则温，夏则清。所以据说小孩有看冬则温，就给爸爸妈妈冬天捂被窝去了，然后让老爸老妈感动直流眼泪，说要不读这三字经，他哪干这事儿，都是小皇帝。是啊，他也有好处。他有好处的，对，绝对他里头有合理的东西。还有一条，就这个东西在中国人他深入人心，批判了90年了，他不但没断，而且一弄起来就热火一团。哎，但是呢他也有很显然的他非现代的一些东西，对，没错，因为他只讲这一面的理。你比如这个儿，对于我们中国儿童现在最缺少的游戏，游戏锻炼身体，对，是吧，想象力，创造性，是吧，维权意识，这三字经咱们可不敢讲这个。他们里边什么头悬梁锥刺股是什么？勤有功，戏无益，这都是违反现代心理学的。儿童最有效的学习方法是通过游戏，是你这怎么能说戏无益呢？现在这么说，教育部都说减少这小学生课业负担，你还头悬梁锥刺股？当年国家领导人都批过多少次关于减负的问题。弟子规也是这样，弟子规当然做弟子的应该有一定的规则，但是劳动法呢，是不是，劳动者的权益呢，劳动者工会法呢，是吧，咱们有劳动法，有工会法，有好多东西，所以你得咱们学了这些东西以后，尤其是小孩儿，你最后还是要跟现代化接轨，当然现代化也不是十全十美，是吧，咱们也有一些
很有才的同志啊，在那儿说现代化有什么好，是现代化，但是你老不现代化，不是更糟吗？那我觉得这里边是不是有一个是物极必反，一个是饥不择食，就是说物极必反是因为咱们这么多年他不讲这些传统文化，都是革命文化，要把这些全扫荡，但是这一下子一顺溜这么几十年下来了，然后我们对这些革命的很多的这些经典革命文学也好革命信念也好又有了很多疑问，那最后这东西就是一个空白，然后你重新再饥不择食再恶补，这时候你等于天上要你饿到这种程度，天上掉一什么馅饼管它是粗细，你反正抓了先吃啊。其实我觉得啊，就是我过去听一个学者这个讲课哈，他开始说的东西啊我不太能够理解，到近些年我慢慢能够理解，他就老说呀，就很多问题啊你们文化水平低，文化水平低，我这么说呢好像有点说瞧不起这个读书不多的人，可是啊我总觉得就不管是三字经还是什么国学，真正的了解和当成宗教教义一样去背点条文呢、它还是两回事。对，这也很好，你讲的也很好。你像最近我看陈丹青就有一句话，就说是什么，说是这个煽动孩子闹国学就跟煽动孩子闹革命他没什么两样。他这个话也许讲的有点极端啊，可是我总是觉得中国始终存在着一个问题，就是教育水平低。比如说如果我们都具备了基本的科学常识，对啊，尽量多读一些书，人应该放宽眼界，不管是中国古文还是什么外国的名著，你都应该读，你在这样一个文化水平的基础上再去，哪怕你去读佛经呢，你也会觉得有它的道理， 对我有启发。对，可是中国你知道吗，它有些时候就是说如果你并不真的了解，全民的文化水平并不高，对，那么说实在这跟当年弄什么红茶菌呢、或者人体特异功能、甩手啊，你很容易搞成一种准宗教的一种东西，实际上你是不是真理解这里面是啥意思。你看丹青说这话好像是矛盾的，就是说闹革命是一个破规矩的事儿、对吧，然后你闹国学，其实国学里边很多我们说的这些东西是个立规矩，对，是反的，可是我们这两件事的形式去它的方式和态度是一样，都是粗放型的，都是大波轰的，然后还经常用一种行政化的一种权力，有某种就是连哄带骗，不知道是什么，反正就是让你全一顺下，也不用再自己经过个体的思考来选取。这个东西我平常很多时候我在机场你就看见卖那个书还是录像带的，我觉得那个个都是大仙儿，这还这是讲儒家。我记得我印象很深刻的，就是我跟你们讲，这个谁说儒家不懂市场经济，儒这个字大家看啊，左边一个人，右边一个虚，满足人的需要，我们儒家早就搞市场了。就因为神少，这叫忽悠，这忽悠，这个您让这小沈阳去是啊去表演就行了。就是中国很多时候是一个演说家，是他有一种气场，能说催眠，然后呢不具备基本科学常识理性的人听了之后，哎呦，这还跟那个搞传销的似的。一样的对，我跟你说这个国学吧，刚才说呀，我到现在为止不认为它是自上而下的灌输的，为什么呢？因为你看最正经的就是那种什么中央文件、国务院文件，我基本上没见过国学俩字儿，而是什么字呢？就是弘扬传统文化，有的甚至于是弘扬，就是先进的呀，是精华的呀，或者弘扬传统文化的精华。就是说，因为从毛泽东主席那时候他就喜欢讲啊，有精华又有糟粕，是不是要吸收他民主性的精华啊，剔除他的封建性的糟粕。你看十六大、十七大文件里的没有国学俩字儿。我对此我还做了一番研究，我对弘扬传统文化我也很有兴趣，是不是啊？我又研究又所谓研究了，我又聊《红楼梦》，我又聊李商隐，又是老子、庄子，最近我还有关于庄子的书，我挺有兴趣的。可是我对国学我很少用这词儿，因为这词儿你弄不清楚，你说到底嘛叫国学？嘛叫国学？我查字典词源上没有这个词儿。词源里边的国学就是由国家建立的学校，这是古代管这个叫国学，叫国子监，或者这是叫国学，这可以。
辞海上有这个词儿，一个是国家建立的学校和资源一样，一个是中国的固有文化。他一说固有，我有点犯嘀咕，因为文化的特点是你中有我，我中有你。嗯，你这汉语里就连语词你都不可能都是固有的，你都有很多比如古代的这个少数民族的语言在里头，嗯，比如说琵琶、唢呐，是吧？现代的坦克、沙发，你都不可能固有。这个文化这东西，你不要强调出身，所以他一强调固有啊，我有点儿。我有点儿，我有点儿抵虚，我是抵虚。对，北大李陵有一个俏皮的说法，就是说什么是国学？他说，其实国学就是国将不国之学，因为以前是不这么叫的。怎么突然要国学？就是当西方文化在那个晚清以来入侵的时候，突然中国的士大夫阶层从朝野都感到了一种危机，觉得我们这个国家的文化要灭亡了。这个时候突然这个词儿出现了。我们要保卫国学，这个国学实际上是在一个跟西方的这种威胁之下，在一种危机感之下出来这么一个词儿，以前没这词儿。所以说国学往往跟存亡绝续四个字连一块儿。锵锵三人行，广告之后见。他这个热呀，我还听过一种理由，就说是现在啊，这个中国人呢，这个价值空虚，叫价值真空，对吧？你比如说出现了很多事情，让我们觉得见死不救啊，或者是道德沦丧啊，或者是什么牛奶都放毒了，就说感觉到好像价值真空，你没有信仰，而且宗教基本上也就是那么回事，对吧？就说一个民族它没有一些精神价值的这个高度或者支柱，怎么能行？因此说这个国学热，嗯，我倒是至少啊，从外边你看，我那天看了一个报道。说是啊，这个美国《时代周刊》认为，就说是孔子是中国输出的软实力里边最妙的一个项目。说现在在全世界88个国家已经有了282所孔子学院，272所什么孔子学堂，还有250多个国家和机构向我们申请要成立。说这是你国家可以输出的一种东西，甚至有美国学者跟中国人就讲。说我经过研究啊，发现你们孔子跟我们的那个国父华盛顿的主张很有相似之处，讲诚信，比如说己所不欲，勿施于人，这挺好，那是吗？他这个东西啊，让我感觉到的是，靠这个东西是不是能够挽救道德？这个它有它好的作用，嗯，因为咱们就是说中国自古以来吧。中国恰恰是一个最重视道德的一个国家，是不是？因为我们是很泛道德化的。嗯。孔子讲天下为有德者居之，说你统治的合法性啊，不在于法律程序，也不在于票选，而在于你有没有道德。所以你说中国是非常讲究道德的。那么但是后来呢，这个并不是由于现代化或者由于革命所造成的。哎，说是道德沦丧，既不是辛亥革命造成的，也不是人民革命造成的，而是因为孔子的他的有些说法里他比较片面，又被解释的就更加片面。您要看《论语》啊，你觉得孔子这人相当合情合理，嗯，是，但是他不讲平等，外国人讲平等，他认为这人呢本来就是不平等的，是吧？君臣能平等吗？父子能平等吗？夫妻也不能平等，师生也不能平等，这几个都是有主有次的。嗯，只有一个朋友，这算相对平等的。嗯、五伦里头有4个伦呢，都是有高有低的。嗯，但是呢，他希望你怎么着呢？你能够让他合情合理一点。你像那个话吧，说3年不改父之道，可谓孝矣。他并不要求啊，你爹死了，你什么事按你爹的这教导办？嗯，你保持3年，您别推急了，是吧？推急了，那老爹刚死，你把老爹的规矩全改了，给人印象不好。哎，这孔子他是一个，他力求合情合理的。嗯，问题不出在孔子这儿，是吧？而且孔子今天我们，因为他已经是外国人最承认的一个中国人了。对，我80年去美国的时候，那个美国电视台上。弄一帮人也做知识测验，
他们最熟悉的说是你每人说四个中国人，最后得票最多的第一是孔子，是吧？第二张子怡，第二是不是毛泽东啊？第二是，或者是毛泽东，或者是李小龙还是成龙啊？李小龙，嗯，第二反正李小龙、毛泽东，最后第四个是陈查理，他也有电影，这是一个虚构，对，虚构人物。反正孔夫子仍然是第一个人，对。所以现在我们到处建立孔子学院，我们还有孔子标准像。嗯、我刚刚从澳大利亚，从悉尼那孔子学院给他们讲话回来，是吧？哎，所以我世界的孔子学院，我去讲过演的已经好几个地方。所以现在孔子相当于歌德学院，哎，对，还宣传德国文化。对。现在孔子真的是周游列国成功了。是。所以这我们现在说这个国学热呀，我们不是跟孔子没关系。嗯。孔子也没让你搞国学热，是。也五四的时候也没让你搞打倒孔家店，对。是不是？也没有让你骂孔老二，这都不是孔子的事儿，对。是咱们的事儿。咱们的事儿就是你能够，就是说，阅读一点古代的经典，尤其是我们已经几十年把它给冷处理了几十年了，嗯，打入冷宫，现在又拿出来又咱们热炒一下子，嗯，大家什么个先秦诸子，现在您上那个西单图书大厦，连鬼谷子都好几种版本了。对，跟着就是说，一个于丹那本书把中华书局的多少年的那个亏损都翻过来了嘛。是，但有两个问题啊，我有点也许是杞人忧天。嗯，一个是这国学一热吧，都一块儿出来骂五四，这个不好。哎、嗯，就好像五四的时候把我们这么好的、我们这么伟大的国学，哎呦，要没有五四，你现在有资格谈国学吗？没错，是不是没有五四以后中国的这些变化？如果您现在还处在那鸦片战争的时期、嗯、八国联军的时期、英法联军的时期，如果咱们这还梳着长辫子，女人裹着小脚，咱们一见这皇上，是不是赶紧先跪下？对，这样的话，中国还能有任何的希望吗？我呢，恰恰相反，我认为五四是给咱们所谓国学的一个洗礼，没错，就是咱们这国学，咱们清醒，咱们明白，光靠重复古人的这一套，已经这中国已经到了亡国灭种的边缘了，我们赶紧自救吧，要自救就得好好学习世界上一切先进的东西，嗯，先进的观念。对，至于五四的时候，个别有这个说法，过激的说法，对。哎呦，那当然有啊，那后来更多，是不是？而且当时我觉得，其实那些民国时期那些五四胡适他们那些文人，其实是重新要再用现代的观念来整理经典，所以有一个说法叫"打倒孔家店，救出孔夫子"。其实我觉得最好的就是说，现在这个传统热只是一条，其他的同时，你不管是马克思主义还是道家的还是佛家，都在。其实好多人说，我们中国有两个思想上最活跃的时期，一个是春秋的时候，就是百家争鸣，那孔子他们的那时候时期；一个就是民国的时候百家争鸣。你现在想想民国的那些人，你像鲁迅，他是一个受过无政府主义影响，可是后来又左翼，可是又带着深刻的怀疑主义倾向，有辜鸿铭这样的彻底的保守主义者，有胡适这样的自由主义者，有社群主义者，有搞乡村建设的，种种的，但是他们都在一起都争鸣啊，到最后大家能够在一个，当然这后来最后走向激烈了，跟革命跟战争有关系，这是一个我觉得是个宿命吧可能、嗯、但是我们今天就不要再要变成要打出来只许一个啊，只许讲儒家，大家都穿那个汉服，我也不赞成。小孩都得背经，那凭什么呀？我觉得有的小孩他可以，他好这个，他愿意学这个，其他的小孩他可能要学别的。你所有的选择都应该是有平等的空间。其实啊，教育部啊是挺清醒的。我大概两年以前了，上海有一个学校就是读经学校，后来教育部立刻就表示，嗯、你读经学校你这学历我们不承认，是吧？说你这就哎。说你这念了五年四书五经，然后你算小学毕业，我不承认。你不算，你不，你算术不学，英语不学，这个，什么不学？我觉得咱们还有一个毛病，你比如你喜欢一样什么东西吧，对，不等于要以贬斥别的为代价。对，最近还有好多人呢，有的一开头还说是我说的，因为我看到有些咱们这汉语啊，
不成样子的这种话，嗯，连咱们这个锵锵三人行啊，嗯，也不是锵锵三人行，嗯，是咱们就是贵凤凰电视台也竟有把这个错别字或者把成语用倒了的这种情形。对对对，我就说咱们不能这样，可是马上网上怎么说，王蒙要抢救汉语，哎，而且是抨击现在整天学英语，这就错了啊！你以为学好了英语必须就是不会说汉话才能学好英语啊？这不就绝了吗？你钱钟书英语那么好，钱钟书汉话说的差，对，是不是啊？季羡林英语那么好，德语也那么好，还有印地语、梵语，对，啊，他中文不成，是不是？你自个儿中文不好啊，就赖你自个儿，你甭赖人家这个。啊，说我学英文学的。对，你学英文学的又同时中文好的有的是。是，我觉得啊，就是本来是平心静气的。对，其实我们每个人回家看看自己的书架，是，也就知道了。你有兴趣看看外国书，你就看看外国书。今天有兴趣看看庄子，你就看看庄子。是，都很有道理。对，为什么非得好像三头大旗？是，就是而且感觉就是你死我活，有你没我，我这山头要不起来。不，这文化的最大的特点，它容量大。是，你物质的东西有限，嗯，比如我家如果就80平方米，我这物质东西忒多了，我装不下。对，但是你文化的东西、学问的东西，是不是？您又懂这个中国的传统文化、先秦诸国，您又懂什么黑格尔、叫康德，这什么什么罗素，您又懂这个阿拉伯的这个1001夜，又懂伊斯兰教，哎呦，这有什么不好？学富五车呀，学富五车，五车，这还是特别。